嗨，我是奈姨，今天要来改这件松紧裤，裤长太长了，我在裤管上做好记号，并留好缝缝剪下。现在拆掉螺纹上多余的缝缝。之前我有录制一部关于拆线的影片，有兴趣的人可去搜寻。螺纹拆好后，现在换拆裤头，因为松紧带太松了，我要换新的松紧带。裤头上有两个穿绳子的扣洞，我不喜欢，所以缝合起来。该拆的都拆完了，现在换车裤头。
然后裤头接裤子，螺纹接裤口，就完成了。